在南京996的社畜如何拥有松弛感呢？我的秘诀啊，就是一个人去吃自助。肯定有人会问，一个人吃自助不会寂寞吗？怎么可能呢？这么满满一桌都是我的。你要是问我有没有吃回本呢，那你格局真的是小了。不过他们家也有99.9元的工作日午市专享，限量预售就3000份，就看你手速喽。今天去的是新街口经营酒楼的和牛涮，它是王品旗下一家以和牛为主打的锅物自助。但是呢，这次螺都能畅吃了，给你们看看这个螺有多大哦。这是我的拳头，这是他们家的螺，壳子绿的呢是加拿大翡翠螺，颜色浅一点呢是爱尔兰北俄螺。店里呢还会帮你把这个螺肉都片好，这样涮起来吃呢也特别方便。肥厚实在，韧劲十足，就有那种弹牙的感觉。同时呢，它的脂肪含量低，蛋白质高，在这个上新的泰式柠檬酸辣锅里面煮个几十秒就能吃了。夏天就应该吃点绿色的东西，不仅颜值看起来很清新，口味也是酸辣开胃。他们家的和牛不但品种多，品质也非常好。光看这个细腻丰盈的雪花纹理，单手打一个无菌蛋液，蘸着这个吃真的超级鲜嫩，还能 DIY 这个绵绵冰，想加多少配料都是随心所欲，满满一碗比我的脸还大。好吃的食物不仅可以饱腹，还能提供情绪价值。人生不过3万天，干嘛不吃好一点呢？